什么叫废气涡轮增压机？它并不是说直接从排管吹出的气儿进入到进气道内增压。大家可能都知道，说我 3.2T， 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新台498带了增压的机型，但是增压呢又分了两种，第一种叫机械增压，但目前我们农机上用的非常之少，甚至来讲我在整个咱们国产的农机上都没有看到。第二种叫废气增压，也就所谓的废气涡轮增压机。今天咱们手里头拿了一个废气的涡轮增压机，这是改装的全台 4C5 的那一款，提升动力的那一款。然后呢，也正好借着这一款呢，给大家说一说涡轮增压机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工作原理，它干什么用的，每一个部件呢，它起到了一个什么样式的作用。我们从外观上来看，它总共呢应该是分成了4个口子。第一个是从这里接到排气气管的位置，也是排气支管，比如说4缸4个并成一个，6缸6个并成一个，来接触到这面有叶扇的这个位置，用这个风来吹动这个叶扇，吹完之后再从这里出去。有很多人会认为说，废气涡轮增压是不是我用废气就是排管排出这个气儿又进入到了进气内呢，又进到了进气里头，是吗？不是，是它只是利用这个排气的气体力量吹动这个叶轮风扇，它吹动完之后它再出去，它只起到了一个鼓风的一个作用。类似于什么呢？我们小的时候用纸折的一个小风车子，我们一吹那个小风扇它会转，就是这么一个原理。那通过这根轴带动这面进气的一个叶扇轮，进气叶扇轮呢也是分了2个口，一个接到空滤端，另一个接到进气支管呢。从空滤端这儿进气，从这儿往外出气，出气要吹到我们进气支管内，进气支管内。那这面转了，吹动叶扇转了，那这面是不是也会转？因为它是一个通轴的，所以说这面叶扇更类似于吸风机，还有说我们在农村普遍用的比较多的房顶放的引风机，就是这么个道理。它将它废气产生压力吹入到进气支管内。咱们现在把它完全拆开，跟你们讲一讲它到底都是什么样式的东西。拆到这里呢，有一点跟大家值得一说的事情是这样，我们将所有涡壳的螺丝松开了之后，它增压机的角度是可以旋转的。你比如说我现在是冲着这个位置，那我把它转过来冲到这个位置可不可以？好不好使？依然是好使的，因为它里面只是一个风机的一个结构，只是一个叶扇加涡壳的结构，那它冲在这儿冲在这儿冲在这儿，它都不影响它的功能。所以说很多人买完增压机就发现我的方向不对，这该怎么办？这儿可以动，可以调节，包括里面这个也都可以调节，这个无伤大雅，它不影响它的功能性。而且为了一些个包装运输方面，你比如说像这个角度它用的核比较大，那我们把它冲上账用的核就比较小，把这个小的涡壳拆开，那它为什么是个铝的呢？大家注没注意到前端部位进气的部位是个铝的？大家可能也都知道这个事儿吧，说铝的散热性要比铁的散热性更好。那我们进入的空气它本身是一个热的情况，热的空气呢，氧的含量、氧的密度会降低，那它动力性也会不足。那我们在涡轮增压上给它上一套铝的壳，它就会减少这种发动机的热量，或者说排气管带来的热量，让它能够足够散热，才能让它进入的空气是稍微凉了一些，但并不能够完全变凉，因为我们还要加装中冷。中冷的意义并不是说为了要降低发动机的温度，而是要降低进气的温度，让进气的氧含量更高，这就涉及到空气密度的一个问题。这个小壳拆开了，我们明显能够看到，它只是从这里有一个像蜗牛似的，这叫一个涡壳，它起到的作用仅仅是从这里进气，叶扇旋转之后从旁边出气而已。那它的叶扇也就是在这里。我们继续往下拆。
我们已经将它的窝芯儿摘下来了。看好，我们是排气吹着这个叶扇，让这个叶扇旋转，高速的旋转。旋转之后，它俩是一根轴。我再转这面，这面也跟着转。那这面转，这面就会吸风，吸完风从一面吸风，它就会从另一面出风，对吧？所以说产生了增压。那它一直在这么旋转的情况下，里面有油可以，但没油了行不行？所以说它需要润滑系统。那这里面是一个高速的一个转子，或者说它能达到10万转的程度，我们用普通的轴承行不行？一定也是不行。所以说它内部的轴承其实不是珠粒的，你可以想象说它是一个铜圈，耐磨材质的一个铜圈，它里面只是一个铜圈，它并不是轴承。那在达到10万转高速运转的时候，我们就需要机油给它进行润滑，所以说引出了一条机油道，从这里进机油，从这里出机油，油在这里头走一个循环的过程，那它就达到了一个润滑的一个目的。大多数的这种涡轮增压机损坏，我们先看的它是不是先漏油了，如果漏油了就证明它坏了。那为什么会漏油呢？也就是说它中间这根轴它左右晃动的间隙量变大，那个铜套磨损了，机油含不住，润滑不好，或者说我们往里头打油，那同样晃动量间隙大，达到10万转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个同频共振，它会降转了，增压压力不行，它也就没劲儿。所以说大多数的这种带增压机的费油没劲儿冒黑烟，第一个检查的就是增压机。那外部的涡壳从排管出来连接部位，它一定是个铁的，因为这一块如果放一个铝的话，温度过高，铝可能会化，所以说它用了一个铸铁的壳，从这里往里吹风，带动风扇。那如果转速过高，压力过高了，进缸体内的气体压力太高了，发动机能不能受得了？也是不行。所以说它要涉及到一个泄压。我们一旦转速过高，压力过高，产生排气量高，那我进入的缸体内的压力超过了200千帕的话，对发动机有损害。当然我们不只是200千帕，是目前我们农机大多数是在200千帕。你比如说卡车的国6的，它可能压力还会更高，但我们目前农机上没有那么精密，所以说它最大也就能到这儿。那我们到了300，压力太大了，压缩比过高了等等这些问题，我们会爆缸的，那就涉及到了一个泄压的问题。怎么去泄压呢？在排管过来出气口的位置做了一个门，你们可以管它叫开关。这个门上接了一个阀体，这个阀体是让它能够自动控制它的开关。我们现在把它稍微拧一下，你们看这里，将它打开，废气从旁边这个通道直接从排管出去了，它是不是就没有那么大压力，没有那么大的风力，就带不动那么大的涡轮来去给进气内增加压力了？那怎么才能把它打开呢？这儿有一个气包，内有弹簧，我这儿接了一个管，接到了出风口这个涡轮这儿。我们工作的时候，这里面是不是都有一定的压力？那这儿有一定压力，涡壳上也有一定压力，将这儿接一个管，接到这里，产生的量大，产生的气压大，它就会将它推开，来达到泄压的一个目的。那这样我们是不是有一个理论？如果我们现在增压机年头长了，时间多了，我这里磨损了，下线了，那我在打开它的时候，或者说我将要打开的时候来得过早，增压压力不够了，我们能不能调整这个涡轮增压，让我的发动机更有劲儿呢？理论之上来讲是可以的。比如说我们将这个杆儿从这里拧开松开，小螺丝锁松开，把这个拿下来，把它紧上2扣3扣，
那是不是我们勒住它勒得更紧，那我泄压值来的更晚一些，是不是我也就更有劲儿了一些呢？你们看明白没有？什么叫废气涡轮增压机？它并不是说直接从排管吹出的气儿进入到进气道内，而是吹出去的气儿带动了这个叶扇旋转，整根轴旋转，再带动这面的叶轮来给它进行往里灌气，达到一种废气涡轮增压的一个目的。它并不损失动力，但同时废气涡轮增压跟机械增压器对比，它会有一定的延迟。了解到了新鲜的知识没有？半仙儿修动机需要你的关注。